大家好，欢迎来听老高讲故事。有句话是这样说的：幸福的婚姻大同小异，不幸的婚姻却各有不同。老年人再婚，有幸福的，也有不幸福的，而廖大妈就是不幸福的那一类人。廖大妈说，她和二婚老公再婚仅仅半年，就再也无法忍受这样的生活。她说自己的心里很苦，因为二婚老公并不爱她，他只是把她当做了工具而已。我是廖阿姨，我今年60岁，老伴在4年前因病去世。老伴去世那年，我刚满55岁。这样的年龄，在婚恋市场确实有些尴尬。稍稍年轻一点的男人，他们根本看不上50岁以上的女人。愿意娶我的男人，他们全都是60岁以上，一副颓废的模样。在我的眼里，男人只要是过了60岁，就会老态尽显，没有一丝一毫的活力。我不喜欢和老态龙钟的男人相处，那样会让我感觉自己也和他们一样老。虽然我已经年过半百，但我的相貌却比同龄人年轻许多。我非常善于打扮和保养自己，总是将自己收拾得靓丽动人。正因为我一直维持着自己的美貌，所以我的前半生一直在老公的宠爱中生活。老伴的去世是我这辈子最大的损失，在我的心目中，儿子都没有老伴重要，因为老伴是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。自从老伴去世之后，我就再没开心过。儿子见我整天都一个人待在家里，担心我闷出病来，于是将我接到家里住了一段日子。虽然儿子的家里装修豪华，但那毕竟不是自己的家，没有在自己家里那样放松。在儿子的家里还没有住上几天，我就闹着要回家，儿子留都留不住，只好无奈地开车送我回家。回到自己的家里，看着家中熟悉的物品，我感到心里顿时踏实了。这时候我才真正体会到金窝银窝不如自家草窝的真实含义。老伴去世的时候，给我留下了50万元的存款，还有2套房产，一套自住，一套出租。我每个月的退休金有4000块钱，加上房屋出租的租金，加起来每月有7000块。这么多的钱，我一个人根本花不完。即使有再多的钱，我仍然过得不开心。没人陪伴的生活，即使每天都吃着山珍海味，对于我来说也味如绝辣。我怀念那些被老伴宠爱的日子，希望找到一个和老伴一样的好男人，和他相亲相爱的生活到老。抱着这样的想法，在老伴去世3年之后，我就开始了相亲之旅。可是那些愿意娶我的男人们，他们全都是60岁以上的老头子。虽然我也并不年轻，但我却固执的不喜欢年纪大的男人。我希望和比我小的男人再婚，因为年纪小的男人能够给我带来更多的活力。既然我不图男人的钱，那么我就必须图男人年轻，否则我宁愿不找。为了能够找到年轻的男人匹配，我注册了各大相亲网站，从那里寻找合适的人选。在相亲网站上，我能够看上的全都是50岁以下的男人。可是他们一听说我都快60岁了，根本不屑于跟我交往。即使我被拒绝了很多次，但我依然不气馁。我相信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只要我坚持，就一定能够找到令我满意的男人。果不其然，这个人还真被我给找到了。男人姓杨，叫杨硕，比我小8岁。他坦率地告诉我，他不喜欢比自己小的女人，因为比自己小的女人会恃宠生骄。他只喜欢比自己年纪大的女人，因为年纪大的女人更懂得心疼男人，这样的女人才值得他一生拥有。我初次见到杨硕的时候，就被他深深地吸引。虽然他已经51岁了，但看起来却只有40出头的样子，目光炯炯有神，是我喜欢的类型。
杨硕告诉我，他在一家公司里做着管理的工作，收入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。他看我的眼神极其温柔，一副宠溺的模样。我认定他就是我要找的人，认定他会像我去世的老公一样宠爱我。我俩交往没多久，就确定了恋爱关系。既然确定了恋爱关系，我就选择了一个阳光明媚的周末，将两家人召集到一起，去酒店里吃了一餐饭。席间，杨硕的女儿对我非常客气，亲热地叫我廖阿姨，让我心花怒放，当即给她包了1000块钱的红包。儿子对杨硕的态度却极其不好，他看杨硕的眼神里全都是质疑。他怀疑地问他：“你为什么要跟我妈好？难道你不嫌弃她老吗？”见儿子说话太没礼貌，我赶紧制止，让他别乱说话。杨硕的修养特别好，他不仅没恼，还笑着对儿子解释。他说他喜欢我的温柔大度，和我的年龄相貌无关。杨硕的回答让我非常满意，因为这正是我想要的答案。吃完了饭，儿子开车将我送回了家里。他坚定地告诉我，杨硕这人不行，他反对我俩交往。儿子说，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既然杨硕个人条件那么好，那么他完全可以找年轻的女人结婚，没理由跟我这样的大妈再婚。就凭这一点，他一定有着不可告人的居心。我才不信儿子的鬼话，我对自己极其自信，认为杨硕对我绝对是真爱。我警告儿子，让他别管我的事，我自己的事情自己清楚。3天后，我就跟杨硕拿结婚证，谁反对都不好使。儿子被我气得扭头就走，他在临走前笃定地告诉我，说我一定会后悔。我认为儿子说的全都是屁话，我吃的盐比他吃的饭还要多，用不着他来教训我。3天后，我俩按照原定计划去民政局拿了结婚证，正式成为了一家人。我的手里捧着红红的结婚证，看着年轻的杨硕，感觉幸福正在向我招手。由于杨硕家里的房子太小，所以婚后他就搬到我家里生活。我家是3室2厅的格局，由于房子很大，所以特别难收拾。以前我一个人住着的时候，非常注意保持环境的干净整洁，东西从不乱放，地上也不扔果皮纸屑。可是长得白白净净的杨硕在家里却是那样的邋遢。每天他下班回到家，不是躺在沙发上看电视，就是捧着手机玩电脑游戏。饭菜没上桌，他就坚决不挪窝。他特别喜欢抽烟，抽烟的时候烟灰弹得到处都是，一点都不珍惜我的劳动成果。他的袜子和衣服总是拖哪扔哪，将家里弄得乱糟糟的，让我看着都心烦。以前杨硕没搬过来的时候，卫生间里总是干干净净的，可是自从他住进来之后，卫生间就没有干净过。他不仅仅不做家务，还没给过我1分钱。他理直气壮地享受着我做的好菜好饭，却从不提钱的事儿。有一次我实在没忍住，就让他给我些钱买菜。他说自己最近手头不宽裕，等他发工资了他会给我。可是我等了1个月又1个月，他一次都没给过我。他不给我钱，我也懒得再找他要，以免影响心情。虽然他不给我钱，但使唤我却毫不客气。他只要想吃水果，就会让我给他弄。他吃水果的时候，苹果要削皮切块，橙子要榨汁，香蕉要用破壁机打成奶昔。每当他说想吃水果的时候，我就犯愁，感觉实在麻烦。他的内裤我每天都要手洗，洗衣机洗过的衣服他嫌有褶皱，必须要熨烫过才肯穿。我俩在家时的状态，永远是他在翘着2郎腿享受，而我却在不停地做事。这样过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终于回过味来，感觉他根本没把我当作妻子，而是把我当作了工具人，还是不需要花钱的工具人。我越想越不对劲，我之所以再婚，是希望让他宠着我，可是如今的情形
却根本不是他宠着我，而是我宠着他。这样的生活不是我要的结果。为了表示抗议，我就此罢工。他下班回到家，见我既没有做饭，也没有像往常那样给他递上热乎乎的毛巾，让他擦擦脸、擦擦手，于是就问我为什么要偷懒不做事。我告诉他，夫妻之间应该平等，既然我俩是一家人，那么就不存在谁伺候谁，以后家务事必须我俩一起做，这样才公平合理。听到我这样说，他像看怪物一样看着我，质疑地问我，我和你结婚的目的，你是真不明白还是假装不明白？听到他这样说，我顿时灵光一闪，想起了他曾经对我说过的话。我俩相识之初，他曾经对我说过，他之所以喜欢年纪大的女人，是因为年纪大的女人更懂得心疼男人。难道他所说的心疼男人，就是要伺候男人的潜台词？想到此，我就说出了心中的所想，你和我结婚的目的，就是为了让我伺候你？他点点头，如果不是为了享受被伺候的感觉，我又何必要娶你？每天都看着你这张老脸呢？既然你享受了我的年轻，那么你伺候我一下，难道不应该吗？见他厚颜无耻的大放厥词，直气得我心肝疼。我坚定地告诉他，我再也不会伺候他，我要跟他离婚，即使以后会孤独终老，我也不会下贱到找一个祖宗回来伺候。当天我就将他赶出了家门。我才没那么傻，即使我老了，也绝不被男人利用，坚决不让坏男人得逞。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